跟你无关，就是看得出来，民进党已经是强弩之末。这第三个。那第四个，过去民进党的下乡声势非常浩大，你又是舞台，那你又是桌椅，又是便当等等这些，那现在这种待遇呢没有了嘛？就是显然他只想打一场街头战而已。街头跟下乡那是完全是两回事嘛。下乡是宣达你的政治理念嘛，可是街头呢，就是随性而来，随性而去。所以我们可以看现在的街头，现在的街头已经跟过去不太一样，这个是民进党要感到心慌的地方。第五个最为重要，就是民进党这个动员是要1个月到7月21号